的探店赛已经开始了。我们跟大家介绍男子，这是张家良对瓦尔德内尔，这两个队员的情况等一会儿我们跟大家介绍，先向大家介绍比赛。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一个正手旋转球，接着正手在提拉附近，现在是张家良领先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正手旋转球，张家良推挡以后正手的风格球飞了，瓦尔德内尔发球2-5，瓦尔德内尔发球以后张家良在抢攻，联系梁，瓦尔德内尔连续好球，太漂亮，瓦尔德内尔在发球时脚先一跺，这是张家良是近台快攻的打法，右手直握球拍，张家良发球，张家良看准对方，现在发正手进网短球，这是不使对方这个接这个出，把这球的球拍上颠了几下，然后正手的发球，还是发进网短球，正手抢攻一把好球，这是先中队发球，中队张家良发球，张家良还是发进网短球，发球以后正手再打对方的斜线直线，江良还是发进网短球，江良连续的发进网短球，使对方不容易能够一点内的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一个进网短球，接着正手在接拉弧线球，江良在推挡时，现在瓦尔德内尔发球6-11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正手球，江良在准备，现在是7-11，瓦尔德内尔还是发对方的斜线，在这段时间里边，瓦尔德内尔利用发球连续得了2分，江良先看准对方，还是发那种进网的球，接着抢攻。江家良发球，江家良看了对方以后，然后球拍在这个手上一转，这时代的时候是利用自己的身体做掩护，使对方不容易看清这个球拍进网了，在这段时间的比赛里面，双方都是打这个球的质量，并且利用控制反控制在进行较量，现在是瓦尔德内尔12-13落后一分，好球，江家良再攻一板球打中了，江良正手攻，现在是由瑞典的瓦尔德内尔发球，把球抛来以后，现在利用身体做掩护把球发上去，江良在反手的推挡，这乒乓球比赛里面擦边擦网，这个是所谓的机会球，就是所谓算同龄的话，现在是由瑞典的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把球抛来以后，现在发正手旋转球，江良打一板以后接着打第二板球攻，江良发球得分，江良现在还是发进网短球，江良发球以后正手在推拉球，接着反手在推挡，瓦尔德内尔利用反拍，江良现在还发正手进网短球，接着正手在对方斜线球出界，江良发球以后，江良把球再拉起来，瓦尔德内尔对方以后再换球拍，然后把球再发起来，瓦尔德内尔在拨球，江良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利用身体做掩护把球发了以后，江良再抢攻一板，瓦尔德内尔正手在拉弧线球，球现在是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正手的一斜线球，发球以后正手在拉弧线球，对瓦尔德内尔，瓦尔德内尔19-18领先，发球，瓦尔德内尔开始发正手的一个进网短球。正手在打对方斜，加两推挡球没有过。第二局的比张家良曾经以10-5领先，这个主要是因为这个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瓦尔德内尔利用身体做掩护，来利用多变的发球来取得主动，现在双方打的2-0。现在2-4，江南现在正手打斜线，江南在推挡，江南现在边沿推挡出界，2-5，江南正手在攻球，瓦尔德内尔在第二局，江南发一进网短球，江南发球以后正手在打对方斜线，连续扣2板，第3板、第4板、第5，第5板没有打中，现在瓦尔德内尔领先。现在中队发球，中队现在是江南良发球3-6，江南现在发一个斜线球，江南发球以后瓦尔德内尔。第一局是瑞典队的瓦尔德内尔以21-18获得胜利，瓦尔德内尔把球抛来以后在发球时球失误了，瓦尔德内尔发球7-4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一斜线球，反手在快播，江良扣一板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正手球，他给对方的两脚，江良看准对方把地球的球台上颠了一下，然后用身体做掩护把球发出去，七平，瓦尔德内尔在中队发球，现在是8-0，现在江良发球，江良发球以后，江良正手在对方斜线球打第9，现在江良发球，江良现在还是发正手进网短球，江良再拖了一板，瓦尔德内尔利用反拍再打，江良重扣一板，瓦尔德内尔
获得胜利。现在挖到那儿发球，挖到那儿发球，抛来以后发球，球挖到那儿正。现在是11-0。现在瓦尔德奈尔发球11-0，瓦尔德奈尔现在发一双短球，三两把球踢拉起来，反手再推挡，瓦尔德奈尔把，现在瓦尔德奈尔发球，瓦尔德奈尔现在还是发球，在这局比赛里边，我们看到瓦尔德奈尔有点紧张，他发球连续的失误3个，根据这个乒乓球比赛的这个平衡，在准备发球，三两把一记网短球，发球以后现在搓了一板，搓第二板，推挡，瓦尔德奈尔连在三两发球，14-0，三两的发球是倒换球板。加兰发球以后，正手在打对方的中路，连扣第二板球，咣以后不变。加兰发球，加兰看准对方，加兰现在发一个近网短球，发球以后，瓦尔德奈尔是给对方的两脚，加兰准备推对方中。现在是加兰发球，加兰现在还发近网短球，加兰发球以后正手在踢拉球，在讲，所以还都没完全发挥开。现在是16-15，加兰领先一分。现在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一个近网球，以后接着四人抢内网球之地，瓦尔德内尔把球在球台上颠了两下以后，然后发球，加良接，由于双方心情比较紧张，所以回合不多，加良接发球在抢攻，然后反手在推挡，正有攻球，和打到对方，加良发球，加良现在发一个近网短球，加良发球以后，加良把球打到对方的斜线，瓦尔德内尔在回球的球之地，加良走到球台网子旁边，用手摸了一下球台，然后再发球，在加良发球，加良发一个近网短球，加良发球以后正扣球，好球打中了，20-17。三加两胜了第二局，这样双方的前两局打成一平。他的技术特点呢比较突出，发球变化多，旋转强。就刚才李真是向大家介绍，他用身体做掩护来发球。中国的三加两是近台快攻的打法，这个队员爆发以2-0领先。现在加良发球，加良看着对方以后，加良现在发一近网短球，加良现在把球再踢拉起来，加良反手再推挡，巴尔德内尔反拍再拨，扣球，巴尔德内尔放起高球，打回球，哎呀，漂亮啊！加良在发球3-0，加良现在看准对方以后，加良再发一个近网短球，加良接着抢，现在3-1，现在加良发球，加良现在还是发近网短球，瓦尔德内尔搁一板以后，现在反拍再拨，这个球拨完的话那就1-4，现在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还是把球抛下来以后用身体掩护的发球，加良在接发球抢攻2板，第3板，第4板，连续进攻的能力比较强。现在是瓦尔德内尔2-4，落后2分，瓦尔德内尔发球。加兰接发球在扣球，场外的教练也相当的紧张，这瓦尔德内尔发球，加兰的接发球抢攻反手在推挡，场外的运动员在自己的队员打一个好球以后都在鼓掌，这两个队员从技术水平来讲相对发挥的好一点，现在双方是5-0，这加兰发球，加兰发球以后，加兰正手在拉球，加兰正手在攻球，成了5-5，现在是6-5，加兰领先一分，加兰发球以后，加兰正手在打球掉了，然后捡起来以后再发一个近网短球，接着正手再攻球，瓦尔德内尔发，现在是加兰发球，加兰现在看准对方以后，加兰现在发一个近网短球，瓦尔德内尔好接发球抢攻2板，好球，打得很熟练，球在手感很强，而且球应很熟，现在是6-8，现在加兰发球8-6，加兰现在还是发一个近网短球，好球，赶紧到球拍的旁边擦一下汗，现在比赛继续开始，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发球以后，加兰在这种激烈的比赛里边，运动员的每一个细小的动作都是一种心理的反应。瓦尔德内尔领先一分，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把球抛来以后发一个斜线球，加良看着对方后一是第三局的比赛，前两局双方打成1-1，瓦尔德内尔现在发球，瓦尔德内尔抢攻1板，瓦尔德内尔发球是19，这样在第三局的比赛里边，瓦尔德内尔以10-9领先交换场地，他自己往这边走的时候把这个球冲的这挡板啪打了一下，现在是瓦尔德内尔的发球，瓦尔德内尔看着对方发一个近网短球，正手在抢攻1板，换发球9-11，现在加兰发球，加兰发球，加兰现在发球，瓦尔德内尔接发球在抢攻，加兰发球，瓦尔德内尔反拍的快拨，然后正手在打球领先，现在加兰发球，瓦尔德内尔搓了一板，把球再送到对方的反手，反拍的快拨，正手攻球，在从匈牙利队的第一盘的比赛里边，也是在两局这个落后的情况下，把比分逐渐的追了上来。现在是三加两领先一分，谁都不占据显著的优势。现在瓦尔德内尔发球，加良接发球在抢攻，扣第二板，瓦尔德内尔，加良给对方的直线以后再接落，好的，这球正好打过来，这个瓦尔德内尔没有来得及接。
江连领先三分，现在瓦尔德内尔发球，瓦尔德内尔把球发来以后，江连再抢攻。第二板、第三板，连攻了三板，很关键。现在是瓦尔德内尔在发球以后，江连像准备活动的那种动作一样。现在是12-17，他领先五分。接着，瓦尔德内尔踢拉球，球不进，在里面咬就是要痛苦，每场球都要很痛苦，要一分一分的争。所以这个在这个经过日常的锻炼，经过思想力，参加这种激烈的比赛不是很轻松的。江南现在19-12领先，江南在扣球，球出界，13，江南现在发正手进网短球，江南拖了一板，江南现在正手的控球，扣球，球空网以后出界，现在是江南在发球，江南现在看着对方以后，江南再发一个斜线球，江南发球抢攻，现在说这个球怎么没过去，现在是20-14，江南斜线的控球，正手再打，连续打了三板，这球打得很漂亮，21-14。